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何豪杰，在这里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，那就是不用花半毛钱就能改善耳机的重低音效果。做法很简单，先拿出你的耳机，入耳式耳机。耳罩式的耳机能不能成功我不知道，因为我没有试过。如果你试成功的话，你来告诉我。我用的这个是飞利浦的耳机，500-600块，非常平价的一个耳机，入耳式耳机。你首先把入耳式耳机塞进你的耳洞，当你在听着音乐的时候，你想要增加重低音的效果，你只要做一件非常非常简单的事情，就可以获得明显的改善。来，跟着我做一遍。你要做的就是把你的下巴往前推。我示范一次，3、2、1，就这么简单。它的原理其实我也不知道，但我只知道它是，当你把下巴往前凸的时候，你这里的可能是人家说落耳骸那个耳骸，那骨头压迫到你的耳洞，让你的耳洞变小，让你的耳洞变小，变小之后呢，就可以把你的入耳式耳机包覆得更紧密，所以呢，重低音的效果就会出来。很简单，就是下巴往前推。如果你试着成功之后，千万不要分享，千万不要告诉别人，因为我很怕很多标榜重低音效果的耳机，可能从此以后卖得不好。所以这件事情就你知我知，